美轮美奂的外销瓷让中国看到了世界之美。古代瓷器贸易是如何影响和改变海外国家的生产和生活呢？敬请收看《海上传奇》下部第十一集《瓷销海国》。瓷器以其精美的外观、丰富的种类、高超的制作工艺，在世界商品市场享有盛誉。精美的瓷器既是工艺品中的瑰宝，也是中外文化交流的使者。自海上丝绸之路开辟以来，海陆运输以其更加安全便捷的特性，愈发受到外销瓷等商品出口贸易的青睐。尽管在航海技术尚不发达的时代，历时数月的远洋航行充满了未知与凶险，然而世界各地的人们对于瓷器的热情从未消减，源源不断的外销瓷乘风破浪，沿着前人开辟的海上航路披荆斩棘踏浪而来。瓷器的引入改变了海外国家对中国的认识，促进了中外文化之间的融合，甚至改变了一些国家的生活方式。当中国的外销瓷走向世界各地，这条由先行者开辟的海上贸易之路也随之熠熠生辉。那么，中国古代的外销瓷与内销瓷有着怎样的区别？外销瓷又对海外国家产生了怎样积极的影响？中国甲午战争博物院马俊杰研究员做客百家讲坛，精彩讲述《海上传奇》下部第十一集《瓷销海国》。在法国的国家图书馆，藏有一本来自于中国的画册。这本画册上啊，有50幅中国的国画。这些国画，笔法精湛，色彩艳丽，构图很美观。这些画作呢，它反映的内容是一个主题，这就是清朝中期中国的外销瓷的制作和销售过程。所谓的外销瓷啊，是由中国制造的专门销海外国家的这些瓷器叫外销瓷。从这本画册来看，它描绘了外销瓷从采土到怼冲到过滤再到制坯绘图烧制的整个的过程。尤其值得注意的是，在这50幅画作中啊，画有船的图样。这些船呢，是用来运送啊制造瓷器的原材料和瓷器的成品的这些船只。这就说明在清代的中期啊，非常重视瓷器的水上运输，因为这种运输方式比陆地上更加安全。最后两幅画描绘的是瓷器的销售过程。一幅画呢，描绘的是中国的一艘装满瓷器的船驶出了港口，另一幅画描绘的是一艘外国大船把中国瓷器运走。这本画册引起了我们对中国的瓷器走向世界一系列问题的思考，比如中国的外销瓷是如何销往海外国家的呢？再比如这些外销瓷到了海外国家以后给这些国家带来了什么样的影响呢？我们这期节目啊，就来谈谈这些问题。中国是陶瓷发明和使用的最早的国家之一。陶器的制作啊，可以追溯到上古时代。瓷器呢，也在汉代出现了，从此有了陶瓷的历史。也就是在汉代，我们开辟了海上丝绸之路。海上丝绸之路的开辟，促进了我们中国
和海外国家的经济文化的交流。作为中国文化符号的瓷器，也自然而然地沿着海上丝绸之路就输入到了这些海外国家。早期的中国瓷器都销往哪些国家和地区呢？由于史料的限制啊，我们还不太清楚。从宋代以后，典籍中就有了大概的记载。宋代人赵入世在《诸藩志》中，他就记载了中国瓷器销往了十几个国家和地区。在元代的航海家汪大元所写的《岛夷志略》中，也记载了中国瓷器销往了多个国家和地区。而明代的郑克下西洋呢，也把中国的瓷器带往了二三十个海外的国家和地区。到了清朝，中国的瓷器啊，已经是销往全世界了。在中国的瓷器刚刚走出国门的时候啊，还没有专门用于外销的瓷器，只是把国内的瓷器啊输出到国外而已。但是，随着海外国家对中国瓷器的需求量越来越多，就产生了专门用于外销的瓷器，也就是外销瓷。上期节目我们所谈到的在五里洞区出水的那艘唐代的阿拉伯海船，那么这艘海船就证明了至少在唐朝的晚期，中国就已经有了大规模的外销瓷的生产。中国的外销瓷的出现呢，有两种情况。一种情况呢，是中国的商人和工匠主动地根据海外国家的需求，在继承传统的制作工艺的基础之上，而有针对性地生产一些瓷器销往海外的国家，这是一种情况。还有一种情况呢，是中国的商人和工匠主动地接受外国商人的订购。海外的一些商人呢，他根据这些国家不同消费者的需求，就设计了一些瓷器的器型，然后到中国来烧制。中国的商人和工匠就接受这些订单，为他们专门生产一些瓷器，这也是外销瓷。这两种情况的配合，就使得外销瓷的生产规模越来越大。2016年12月8日，上海的文物局呢，就公布了一项重大的考古发现，说在上海市的青浦区的青龙镇遗址，就出土了6000多件的瓷器，还有数十万件的瓷器的残片。那么这些瓷器和残片呢，都是转销到高丽和日本的外销瓷。由此可见，当时的外销瓷的生产规模是非常之大的。瓷器的种类丰富多样，单从用途划分，就有日用陶瓷、工艺陶瓷以及工业陶瓷等等。根据不同的用途与材质，瓷器可以细分出许多的品类。外销瓷作为一种承载了中华传统文化的特殊商品，不仅促进了我国的对外贸易，更肩负着文化交流与融合的使命。它的制作工艺、造型、用途等也有其独特的属性。那么外销瓷有着怎样的特点？它是通过哪些渠道进入海外国家的呢？那么外销瓷与内销瓷相比较的话，它有什么特点呢？我认为啊，有两个显著的特点。这第一个特点，就是在器型上，它符合销往国的审美和使用习惯。在很多的国家，瓷器既可以作为一种可以观赏的艺术品，它也是一种实用器具。那么对于普通老百姓来说，他们更注重于瓷器的实用性，就是如果能生产一些符合他们审美习惯
又符合他们使用习惯的瓷器，将在这些国家和地区很受欢迎。那国外的这些商人们就看到了这一点，就主动地设计了一些适合这种审美和使用习惯的瓷器，拿到中国来制作。比如在17世纪的欧洲，人们非常喜欢中国陶瓷中的碗、盘还有钟这样一些器型，但是人们也希望拥有一些属于他们自己所需要的器型，比如咖啡壶、烛台，还有牛油盘，还有啤酒杯等等。那么在荷兰呢，人们还喜欢在橱柜上或者壁橱上放一些陶瓷的摆件。这些摆件呢，在中国也是没有的。所以这些外国的商人们看准了这一点之后，把这些国家和地区的人所喜欢的这些陶瓷的器型经过专门设计拿到中国来制造。那么这些器型啊，销到这些国家和地区之后大受欢迎，经常出现供不应求的这样的状况。这是第一个特点。第二个特点呢，在图案上符合销往国的信仰和情趣。不同的国家有不同的宗教信仰，比如说有信奉佛教的，也有信奉伊斯兰教的。当时中国的工匠呢，就根据这种情况，把代表不同宗教的一些图案和符号就设计在了瓷器的图案当中，有针对性的销往这些国家。比如说在黑石号上出水的这些瓷器中，有一些瓷器呢带有莲花纹，这个莲花纹呢，它是典型的一种佛教的一种纹饰。这种纹饰啊，在古代的印度雕塑和绘画中大量的出现，而那些扇形的棕榈叶纹呢，它又是典型的伊斯兰教的纹饰。这种纹饰在黑石号出水的瓷器上也有，这说明中国的工匠啊是有针对性的生产的。除了这些带有宗教纹饰的图案以外，中国工匠还设计了一些带西洋元素的这样一些纹饰，比如在广东潮州的这个笔架山瓷器的旧址啊，就出土了一些唐代的瓷片，在这些瓷片上就会有那些高鼻梁卷头发的西洋人的这些形象，还有一些阿拉伯的文字，这是都是有针对性的生产的外销瓷。那么这些外销的瓷器是如何进入这些海外国家的呢？它有两种渠道。这第一渠道啊，就是中国的官船还有贸易商船走出国门，把这些瓷器销往这些国家或者赏赐给这些国家。关于这一点呢，在典籍中有很多的记载。比如说元代杨叔和汪大元这些航海家们所乘坐的官船还有私家船，沿途呢都要开展与这些国家的陶瓷贸易或者是赏赐。在明代的初期，朱元璋也曾经把大量的外销瓷器赏赐给一些东南亚的国家，比如在洪武16年这一年，朱元璋就赏赐给3个国家60000件瓷器。这3个国家包括占城、真腊还有暹罗。郑和下西洋在船队当中啊，也携带了大量的外销瓷。这些瓷器啊，是销往沿途的国家或者赏赐给沿途的国家。在20世纪80年代啊，在江西的景德镇的官窑遗址上，就出土了大量的洪武年间、永乐年间、还有宣德年间的各个时期的瓷片，还有瓷器。这些瓷器和瓷片呢，
用吨来计数，数量非常多。其中呢，有相当一部分是用于政客下西洋进行交易或者赏赐给沿途国家的，这是一个渠道。第二条渠道就是外国的官船或者是贸易商船来到中国进行交易。关于这个问题呢，在典籍史料中也有很多的记载，比如说唐代的典籍《唐国诗谱》中啊，就有这样一段记载，说南海舶外国船也，每岁至安南广州。这句话的意思就是说，从南海来的船舶大多数都是外国船，他们每年都要到安南和广州来。这段记载虽然没有说明这些外国船上究竟装载了多少中国的瓷器，但是我猜想啊，在这些外国船的货物中，瓷器的比例一定不会少。从黑石号所装载的货物的这个陶瓷比例来看，我们就可以这个做一些假设。在17世纪啊，在西方出现了一个陶瓷的新名词，叫克拉克瓷。克拉克瓷啊，实际上就是我们中国著名的青花瓷。那么青花瓷为什么叫克拉克瓷呢？这里面有一个故事。在1602年的时候啊，有一艘葡萄牙的商船来到中国进行陶瓷的贸易。返航的时候呢，船上装载了大量的中国的青花瓷。可是当这艘贸易商船航行到非洲海岸的时候，突然就遇到了一艘来自于荷兰东印度公司的武装船只。这艘荷兰船就抢劫了这艘葡萄牙商船，把船上所有的青花瓷都据为己有。到了第二年呢，又一艘葡萄牙的商船上面也装满了中国的青花瓷，在马六甲海峡又遭到了荷兰的一艘武装船只的抢劫。这样荷兰人就抢劫了两艘装满了青花瓷器的葡萄牙商船。这两艘商船上所抢劫的这些青花瓷的数量达到了10万件之多。后来呢，这些青花瓷在荷兰的阿姆斯特丹等城市进行了拍卖，荷兰人获得了巨大的利益。当时这些荷兰人不知道这些精美的瓷器是哪里制造的，从哪里来的，一概不知道，所以就给这些瓷器啊起了一个名字，叫克拉克瓷。克拉克啊，在荷兰语中是战舰的意思，也有船的意思。后来这些荷兰人才知道，原来克拉克瓷啊就是中国的青花瓷。关于第二条渠道啊，还有一个故事值得一谈。这个故事讲的是18世纪啊，一艘美国的贸易商船叫中国黄浦号首航广州的这样一个事件。随着中国的瓷器越来越多的流入欧洲大陆，美洲也开始渐渐接触到中国的陶瓷。这种迷人的中国器具很快在美洲大陆盛行了起来，一些商人和航海者也由此看到了商机。当一位聪明的美国船员在头脑中构建他的贸易计划时，一场跨越大洋的贸易之旅也由此拉开序幕。满载着人参、棉花、花椒的美国商船“中国皇后号”离开美洲，驶往中国，开启了一次传奇的贸易之旅。那么，这次贸易之旅能否顺利进行？旅途中又发生了哪些故事呢？中国的外销瓷进入美洲啊，我们可以追溯到15世纪末、16世纪初。
当时西班牙人在美洲建立殖民地的时候，他把一些中国瓷器从欧洲就带到了美洲。后来呢，英国人和荷兰人向美洲移民的时候啊，又带去了一批中国的瓷器。早期的时候啊，中国瓷器进入美洲的时候，那是贵族的专享，普通百姓与中国瓷器是无缘的。但是随着中国瓷器源源不断地输入到美国社会，那么普通的民众也开始使用中国瓷器了。这样在美国的社会中，对于中国瓷器的需求量就越来越大了。在这种情况下，一些冒险家、一些商人就看到了商机。有一位善于冒险的美国船员叫约翰·雷亚德，那么这个人呢，看到这个商机之后啊，他就四处的寻找合作伙伴，就想大家集资买一艘船，他想着直接跟中国进行包括陶瓷在内的海上贸易。因为他了解到啊，毛皮在美国是非常便宜的，一张毛皮只用6便士就可以买下，但是这张毛皮如果转手卖到中国商人手里，他获取的利益是多少呢？是100便士。可见利润是非常之高啊！他看到了这一点，同时他也了解到，在美国价格非常高昂的，像中国的茶叶、瓷器、丝绸这些商品啊，在中国也非常便宜。他就想，何不把在美国的特产拿到中国来，换成中国的特产？那么这样一来，他就会获取高额的利润。所以他就四处寻找合作伙伴。那么雷亚德的这个想法呢，就得到了具有政府背景的一些商人的支持。这些商人很快就结成了合作伙伴，并且呢，筹集了12万美元的资金，就购买建造了一艘船。这艘船呢，被命名为中国皇后号。中国皇后号啊，它的长是35米，宽是10米，它的载重量呢大约是360吨。这艘船在1783年的11月就完成了建造，1784年的2月22日，中国皇后号满载着人参、毛皮、棉花还有胡椒，就踏上了到中国的旅程。当时呢，这艘船是从纽约港出发的。这艘船从纽约港出发之后啊，就横渡了大西洋，绕过了非洲的好望角，又进入了印度洋，然后渡过印度洋，通过马六甲海峡进入太平洋，然后经过中国的南海，于8月28日到达了中国的广州。那么这段航程，中国皇后号一共是用了6个多月的时间，航行的距离呢达13000英里啊。所以我们说，中国皇后号是到达中国的第一艘美国的贸易商船。那么这艘贸易商船成为第一艘航行中国的贸易商船，它有一些侥幸的成分在里面。其实在中国皇后号出发之前的2个月，还有一艘美国的贸易商船也曾经抢先出航，要航行到中国。可是呢，这艘船在中途遭遇了一些状况，没有到达中国。那么这又是怎么一回事呢？原来啊，正当中国皇后号紧锣密鼓地准备航行中国的时候，另一艘美国贸易商船叫哈里特号，这艘商船抢先在1783年的12月就出发了，直航中国。它的目的和中国皇后号是一样的，
船上载满了人参。可是呢，这艘船从船长到船员都没有做好航行中国的准备。当他们渡过大西洋的时候啊，他们对于未来与中国的交易情况以及到中国的航路上会遇到什么样的状况都没有预测。所以当这艘船绕过非洲好望角的时候啊，船长和船员们都产生了迟疑、犹豫，是去不去中国呀，产生迟疑了。正在这个时候呢，有一艘英国东印度公司的这个商船经过这里，与这个哈里特号相遇了。英国人呢就告诉美国人说啊，你们要到中国去还要横渡印度洋啊，这条航线非常艰难，非常可怕，甚至是恐惧啊。英国人这样一说，这些美国人立刻就放弃了到中国的念头。那么船上的货物怎么办呢？这些美国人就与这艘英国船进行了一次交易，把这些人参啊用一磅人参换两磅茶叶的这样的代价与英国人进行了一次交易。这次交易完成之后呢，哈里特号又返回了美国。所以哈里特号放弃对中国的航行，实际上就成就了中国皇后号成为首航中国的美国贸易商船。中国皇后号在广州停留了一共是四个月的时间，在这个期间，中国皇后号的所有的货物都销售一空，然后船上的人员又购买了大量的中国茶叶、瓷器和丝绸，而购买这些商品的价值相当于原来货物价值的五倍。四个月以后，中国皇后号又返回了美国。当他返回美国的时候啊，人们就聚集在纽约港口的码头上表示欢迎。船上的货物卸下以后啊，迅速地被抢购一空。参与这次航行的商人们都获取了高额的利润。从那以后呢，越来越多的美国商船沿着中国皇后号所开辟的这条海上航路直航中国。据不完全统计，从1786年到1833年，这一共是47年的时间。在这47年的时间中，前往中国进行直接贸易的美国商船达到了1100多艘。所以通过这些贸易啊，这些商船就把大量的中国的瓷器带到了美国，进入了千家万户，在美国掀起了中国热。通过以上这两个渠道，就使得中国的外销瓷大量的进入了海外国家，创造了海上的传奇。那么这些外销瓷进入这些国家之后，给这些国家都带来了哪些影响呢？海上丝绸之路的发展促进了中外贸易，大量的外销瓷器源源不断地流入海外国家，从宫廷锦宫观赏的奢侈品到寻常百姓家的杯碟餐具，中国的瓷器不断向外输出，精美的陶瓷制品遍布世界各地。外销瓷的涌入让世界看到了中国之美，瓷器的使用也在多方面影响着海外国家的生产和生活。那么外销瓷对海外国家产生了怎样的影响？我们应该如何看待外销瓷的积极作用呢？请继续收看《海上传奇》下部第十一集《瓷销海国》。中国瓷器啊，给海外国家带来的影响是多方面的，包括政治上、经济上、文化上都有影响。最显著的影响啊，有这么两点。第一点，改变了海外国家百姓的饮食习惯。在瓷器输入这些海外国家之前，
有一些海外国家，比如说一些亚非的国家，他们的生活习惯或者说饮食习惯是比较落后的，因为没有器具吃饭，吃饭呢都是用手捧着吃的。赵汝士啊，在《朱藩志》中曾经谈到一个叫登留梅的国家，他的这个饮食情况我们看一看。朱藩志记载，登留梅国啊，饮食以葵叶为碗，不施必柱，举而食之。登留梅国位于现在泰国的南部，是一个小国家。这个国家在吃饭的时候啊，的碗是什么呢？用葵花的叶子，也不用刀子，也不用筷子，用手捧着吃。那么这是一个记载。朱藩志中还记载了一个叫苏基丹的小国家，他的这个饮食情况，说苏基丹国的人饮食不用器皿，捡树叶以从事，食以则弃之。苏基丹国位于印度尼西亚的爪哇岛，这也是一个小国家。这个国家吃饭呢也不用器皿，吃饭的时候捡一棵树叶，然后吃完了把树叶一扔，过程非常简单。即使在当时有一些商业比较发达的一些国家，他们的吃饭也没有正儿八经的这个器皿。比如说像印度的古里国，这个国家贸易还比较发达，但是他吃饭用什么呢？用那个椰子壳。自从瓷器输入到这些国家之后，他们的饮食习惯发生了重大的变化。关于这一点呢，明代人张燮在《东西洋考》中曾经有这样的记载：文朗马神国饮食变化的情况。说初，诚实以蕉叶为盘，即同中国，乃建用瓷器。文朗马神国啊，位于现在印度尼西亚的加利曼丹岛的南部，也是一个小国家了。这个国家最初的时候啊，吃饭用什么呢？用那种芭蕉叶子作为餐具。但是自从和中国通商以后，瓷器就输入到了这个国家，饮食习惯发生变化了，开始用瓷器吃饭。这里的瓷器指的就是我们平时所说的瓷器。由此可见，中国瓷器的输入对这些国家带来的影响之大。餐具的变化不仅带来了这些国家饮食习惯的变化，也使他们的饮食结构产生了变化。比如说过去在不使用瓷器的时候啊，他们不能吃热饭，因为没有瓷器啊，不能吃热饭，用手拿着吃太烫，也不能过多的去吃那些汤食，因为用植物的叶子包不住。可是自从有了瓷器之后啊，这些问题都解决了，所以使他们的饮食结构变化了，更有利于身体健康。所以说中国瓷器的输入无疑在这些国家引起了一场餐桌上的革命，从而促进了这些国家文明程度的发展。第二个影响呢，是推动了海外国家陶瓷工业的发展。虽然中国的陶瓷大量地输入到了海外国家中，可是呢，与其他商品相比较，陶瓷依然是一种价格昂贵的商品。一个普通的家庭如果想拥有足够的瓷器的话，它要付出很大的代价。西方的学者曾经这样评论过，说在16世纪的这个欧洲，如果一只猫的猫爪一拨，它要比几百亩土地遭了灾还要糟糕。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如果一只猫它的猫爪一拨把一件瓷器打碎了，
它造成的损失比几百亩土地遭灾造成的损失还要大。我们说，虽然这位西方的学者他有些夸张，这句话有些夸张，但是他说明了在十六世纪啊，陶瓷在欧洲的昂贵。所以为了降低瓷器的成本呢、一些海外的国家就开始尝试着模仿中国的瓷器自己制造，也就由此推动了这些国家陶瓷工业的发展。根据史料的研判，人们认为在中国的唐朝时期就有一个国家仿制了中国的瓷器，这个国家就是我们前面讲到的阿拉伯帝国。当中国的瓷器源源不断地进入了阿拉伯帝国之后，当地的工匠啊，就开始积极地去模仿中国的陶瓷进行制造。虽然他们的原材料不行，赶不上中国瓷器制造的这个泥土啊，而他们的烧造技术也远远赶不上中国的技术，可是他们就地取材啊，用伊拉克南部的黄色的这些粘土也烧制出了属于自己的陶瓷产品。在东亚国家也是这样，东亚的一些国家，比如说高丽、日本、暹罗、占城等等这些国家，它受中国陶瓷的影响那就更大了。这些国家陶瓷工业的发展都是从模仿中国陶瓷开始的。从目前出土的瓷器的实物来看，这种模仿中国瓷器的痕迹啊，遍布全世界。总而言之，中国瓷器的外销和影响在1000多年的历史进程中，虽然有起有落，有兴有衰，但是从来没有断绝过，到了清代的中期依然保持着完整的形态。保存于法国国家图书馆中的这本画册就是有力的证明。那么除了陶瓷以外，还有哪些事物创造过海上的传奇呢？我们下期再见，谢谢大家。